大家好，我是无聊家电维修工作室的张广军张老师。接下来咱们修个戴森 V10的吹风机。这种吹风机不工作或者按一键不回弹，自己在家动手就能解。张老师教你们如何更换一个小配件，动手能力强的，在家立省200元。先把过滤器涂层盒拿下来，把灰尘除上一下。拆电池。打扫的干干净净，用力拽，加宽加厚加强型的。滤网不拧上它不会转的。OK， 完美修复。可以了，完美修复。更换过程当中有什么不明白，打在评论区，张老师看见第一时间回复你们。今天抽空给网友回复一下问了最多的问题。经常问到我用的是什么万用表、什么维修工具。今天我让大家看看我维修桌子都有什么设备。首先要你用3000，好长时间没不想用它。这个是贝尼瑞斯 EPS3608 维修电源，输出是36伏，电流是0到8，屏幕上有3个模式调整输出电压模式。这个是电压电流曲线显示用电量的高低。这个是 A 口和 C 口电压电流的显示。智能的过流、过压、欠压、过功率、输出、接反各种保护相当完善，修任何电路板的时候用到的最多。下来用的是个贝尼瑞斯的2合1数字示波器，几百兆双通道2014D。关键我喜欢它一点，它带截波功能，在测量这个波形的时候带截屏的功能，把这个波形截屏下来保存到了一个可以作为基准信号和别的不正常的波形对比，很快条件故障。而这款示波器呢，维修当中用到最多，检测这个使用信号或者是芯片输出波形方面非常实用的一款示波器。智能维修焊头要挨住这个架子，它就实时休眠，提高烙铁头使用寿命。3个档位温度设定，亮度调节，加热式灯温，看3秒钟。化吸特别快，放进去实时休眠，休眠状态下烙铁始终保持100度。经常用的是这款 SGA55，便携轻便，3个吹嘴，实时的呼吸灯，长影蓝、绿、黄、红，绿色代表开始加热，黄色代表温度达到100度，红色代表400度以上。风速可调，放在座里边，磁控传感器降温，控温精准，升温速度快，还是芯片非常方便。万用表我经常用到这款贝尼瑞斯 2C23T 自动挡测量，单独选择直流交流电源档。2极管通断档、温度测试档、电压电流档、小电流大电流档、电阻档、3合1万用表、示波器、信号发生器。万用表我用到最多的，在家里用到很好用。其次就是我焊接电池、安装电池、高精度电阻测试仪 H2-M100，测试电阻非常快，精度也非常好，常用的一款。液晶的显示，带的夹子还有表笔，测出精度啊。3.9伏17欧，3.8伏18欧，速度快，电压可以测到100伏，电阻200欧最大。各种电池安装组装都用到非常不错的一款。还有用的最多的是风速仪，也是贝尼瑞斯 FAM-02 维修电吹风，测试风速。灵敏度特别高，灵活程度，轻轻一吹2.3级风。吹风一类的设备，检测它的风速，检测它风量够不够，这款也挺实用。再看一下我上门携带的工具。2C53P 50兆双通道平板示波表，各项功能调节，测量保存光标，运算余晖，校正图片，3合1的示波器，输出12种函数信号，有正弦波、锯齿波、半波，频率可调。一般是上门携带，上门维修个精细电路，测个波形，看能故障，上门携带特别方便。上门我携带的经典焊具 HS-02A 100瓦功率，配的5支烙铁头，尖的、弯的、斜的、马蹄的，而且这边还带的焊丝。这边清洗烙铁头的，自带休眠，收纳特别方便，升温快，3档调节，配的100瓦的氮化钾，挺漂亮的。在给墙里边打孔的时候，你也不知道墙里边有没有电线，有没有水管，随时选用这款墙体探测仪 WD-02，这是金属，这是非金属，正在校正，校正完美。看，只要你后边有东西，它立马提示，绿色表示通过，红色表示有障碍物。同行们经常用到的，可以备上一个这。
测测后边有没有管线呀、钢板呀，或者是那个电线呀。用这个仪器特别方便，必备神器。刚入门的朋友，就是在选用仪器仪表当中，万用表的耐用度、精确度、测量速度、显示方面有什么要求的，有什么疑问，可以打在评论区，张老师第一时间回复你们。少走10年、20年的弯路，刚入门的即将成为同行的朋友，原来我的学员、我的学徒选用仪器仪表方面，张老师给你们最佳方案。时间不早，我也该下班，下个视频再见。